迎收看广西塞尔达徒步日记。去广西来了人间塞尔达徒步，这地方真的和网上美的一模一样。在广西摩旅骑在国道上的时候，真的觉得一路上都超美。时间允许的话，我更建议2天1夜和剑楼山一起安排，这2个比较出名的徒步地都离得很近，住1天超便宜，还可以去吃当地的特色小吃。从南宁出发走国道4个小时就可以到，如果走高速的话2个半小时就行。骑摩托好的就是不用担心停车位，停好之后至于包包嘛，我觉得放车上应该没人会拿，但这个人始终不放心，还把包包藏在草堆里面。广西刀疤哥的完美伪装，除了最出名的那个天坑以外，这个溶洞个人也是觉得非常漂亮，全程2个多小时就可以走完，难度不大。如果你只去天坑的话，来回4公里就够了。除了4周令人震撼的石壁以外，还有脚下的大草原和成群的牛。走过这段路，抬头望去的时候，仿佛真的进入了塞尔达的游戏世界。看到这种风景，就让人忍不住想要肆意的奔跑。躺在这片草坪上吹吹风、发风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哪来的案发现场？回到起点的时候，发现挺好，包还在。广西、贵州和云南真的是我超爱的城市，因为他们的国道真的超级无敌美。回程的时候，日落陪我一起回家。